当初我不太跟他讲，因为我会觉得说，怎么会找我来跟他一起合唱这样子？王中平和于浩然这对欢喜冤家上节目时讲到两人相识经过，王中平直说，对于当时走玉女偶像路线的于浩然歌声感到很不以为然。是谁变了？是谁？这样子也能出唱片啊。王中平虽然嘴里亏娇妻于浩然，但还是一圆老婆的歌唱梦，两人合唱新歌还携手拍 MV。 梦醒祈祷和你到老，什么让你在梦中醒来，我会珍惜每一刻钟。在脸书上大方晒恩爱，上头写着谢谢老公给我机会，隔了21年再度合唱。而网友也似乎听到了于浩然的努力，纷纷留言鼓励，说于浩然唱得好听，让这对恩爱夫妻时隔多年再重回男女对唱情歌的浪漫过往。会放手，因为有你就足够。记者黄一文、孙培俊台北采访报道。